汤和，因酒后一句话让朱元璋记恨，却是开国功臣中少有的善终之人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疯牛爱世界。汤和比元璋大二岁，是早年一起放牛的穷兄弟。1356年汤和在镇守常州时说过做乌鸡左右道的一句酒后疯话，这件事朱元璋牢牢地记在心里，也使汤和悔恨终生。他时时想法将功补过，处处做事小心谨慎。在某种意义上说，正是这个错误和挫折使汤和变得更冷静更聪明，因而倒是保住了他的一条性命。开国前夕，汤和已经成为仅次于徐达、常遇春、邓愈的第四位大将。平定张士诚之后，拜为征南将军，率部讨方国珍，平陈友定，而后以偏将军跟随徐达北伐。1370年已有副将军西征，大败阔阔铁木儿。洪武三年大封功臣，朱元璋特别指出，汤和与朕同李汉，结发相从，屡建功劳，然嗜酒妄杀，不由法度，因功不掩过，故而当封为公而只封为侯。实际上算的还是常州那笔账。1371年，汤和以征西大将军攻打四川，被明升的大军阻挡在三峡天险。元璋批评他逗留缓事，攻占重庆以后又嫌他推进迟缓，为此特派遣使者来到前敌，传达对他的严厉斥责。这个斥责使汤和诚恐诚惶，他本来对于保宁之战的部署已大体完备，现在只好提前发动进攻。四川很快平定了，但元璋对作为此次伐蜀总帅的汤和的表现依然愤愤，他奖赏了傅有德、廖永忠，对汤和则又是一顿训斥。阵前命而统师伐蜀，而乃驻兵归州，逗留不进，非颍川侯。傅有德越关渡险，直入剑阁，得庆侯。廖永忠因得城虚攻破瞿塘，则而西蜀河游的下，后攻保宁又不勇往，而镇旧人自濠梁相从，军功不小，以爵而为功，因功过不相掩，封而为第一侯爵。今又不能自奋，而使他将得上功，朕甚为而惜之。说实在的，汤和这次的表现确实显得有些持重疲沓，他因酒后失言而做了长时间的补赏，结果仍不能得到皇帝的谅解，情绪便有些低落，有些颓丧。这种情况自然无法逃过元璋的眼睛，他既然有意贬了你的爵位，就一定会着意留神你的情绪变化、形神举止。汤和到这时才恍然觉得自己又闯了大祸。俗话说伴君如伴虎，自己怎么能耍小孩子脾气？难道这还是与他一起放牛时顽疾急令的时候吗？那时候他拿骨叶做刀放在我的脖子上作耍，今天他是可以新账老账一起算，真个让我脑袋搬家的。想到这里便不禁浑身打个寒噤，随即双膝跪倒以头触地，说道：陛下主臣已大任，而臣愚劣失机缓事，死有余责。陛下天地之量，幼而不诛，臣已过望，何敢再惜重赏。说着哽咽啜泣不能自已。事后元璋也觉得老揪住这个老朋友的小辫子有欠忠厚，想到他一向恭敬谨慎，四不可过为以慎，第二天便传下旨意赐汤和田10000亩，算作对汤和应得而来得的一种补赏。而后汤和曾经奉命北征，又曾屯田练兵，督建中都，都没有建立奇功一勋，但都是勤勤恳恳本本分分，把他的智慧隐蔽在憨厚的背面。一天元璋把汤和叫到便殿叙旧，谈论间元璋推心置腹地告诉汤和：这些年你打了不少胜仗，也打了些败仗，军事上的事情没有一定之规，要因时制宜，但有几点不可疏忽，这就是推德必自耳，使威必先大，使之以信，任之以专。推德树立榜样，从自己亲近的人做起，疏远的人便宜于受到感召。示威建立法度，从大人物做起，大人物悚然，小人物畏惧。用人诚信，则人不违抗，任人以专，则事易成功。这几件事都是你的短处，今天特意说给你。汤和听罢急忙站起来，诚恳地说道：陛下说的是，愚臣牢牢记下了。俗语说，不怕老头子骂你，就怕老头子不理。像这种肺腑之言，实际是元璋对汤和的安慰，汤和心里自然也是乐滋滋的。果然1376年元璋给了汤和一个到延安防边进剿元将伯颜铁木儿的机会，随后在1378年晋封他为信国公，
加号左柱伯，左都督，一军国重视。不过在赤峰告辞中给常州的过失却是第一次赫然明白地提了出来，而且铸之铁券传之子孙，真所谓铸成铁案了。那告辞说，朕起自曹也，待诸将效力，平群雄，定祸乱，君主华夷，当定公行赏之时，尔汤和虽居旧将之行，为首皮陵常州于中有欠，朕念相从之久，敏前过而论献功，绝中山侯，今者复念尔东平越地，南下入闽，西秦济寒脑而酋长，下巴蜀，颇有其功，今特授以信国公，实禄三千石，永为子孙世禄，于系广人臣无将，可谓忠矣，威服不专，可谓智矣，而其甚守私道，以训后世，敬哉无怠。看到这个告辞，汤和氏一则以喜，一则以忧，公爵的尊荣是得到了，皇帝对他的欠账也还清了，而他欠皇帝的却是明明白白的用铁字铸在那里，特别是人臣无将，威服不专，即不要当乱臣贼子，不要作威作福的警告，更使汤和如芒刺在背。倘若汤和还有些聪明，他也就只有战战兢兢，如履薄冰了。1386年，汤和跟随楚王朱贞讨平了贵州五开地区吴面儿的反叛，又为皇帝立了一大功。这时，常遇春、邓玉、李文忠、徐达都死了，面前的屏障没有了，他站在了最显眼的位置。根据徐达、李文忠之死的风言风语，他不难猜想皇帝的心理。想来想去，可能保护自己的办法，就是不要做出头之鸟，不要引起皇帝的注意，急流勇退，赶紧把自己深深地隐蔽起来。他想到开国前元璋对赵匡胤杯酒释兵权的赞扬，便决定告老还乡，主动交出兵权。一天，汤和单独朝见元璋，诚恳地说道，老臣今年已经62岁，身体也不好，不堪供皇帝驱策，恳求皇帝可怜，准臣告老，能将一把骨头埋在家乡。元璋很高兴，立即表示同意，并赐钞50000锭传旨工部，赶快在中都凤阳为汤和乞丐府地，同时也为诸公侯在家乡建造府地。元璋满以为勋臣们见此情况会纷纷向汤和看齐，一个个递上折子交出兵权，孰料他们装聋作哑，并无响应，使元璋十分扫兴，这就进一步增加了对汤和的好感。不久，沿海倭寇骚扰，汤和的新宅地又未建成，元璋便命汤和再为他辛苦一道，到江浙强化海防，抵御倭寇。汤和在沿海立卫所，筑城堡，签兵状，建设了一道海上防线。1387年凤阳宅地恰好完工，汤和便带领妻子儿女向元璋叩别。元璋赐给汤和与他的夫人胡氏黄金各300两，白银各2000两，钞各3000锭，彩帛各40副，并且降职表彰，亲自带领百官为他送行，把这场面铺张的相当壮观。岂奈诸将帅依然无动于衷。汤和回到故乡，依然小心谨慎，言谈之间绝不涉及朝政，国家大事更是一语不敢外泄，所得的赏赐多半分送给乡里乡亲，对小时候的朋友故旧特别亲切友爱，经常回顾那些儿时的难忘岁月。听到这些消息，元璋才渐渐相信汤和老兄是真的告老还乡了。临别京城时，元璋告诉汤和，如果身体还好，希望常来京城走走。汤和奉命每年正月初一都要来南京参加新年朝贺大典。1390年正月初一，汤和朝贺已毕，又去便殿朝见，同时向元璋汇报了一个情况，太师李善长为在家乡兴造新宅，曾向他借用300个卫卒，被他拒绝了。元璋感到了汤和的忠诚，也暗骂善长老儿不知好歹。汤和打了这个小报告，心情又有些沉重，因为善长的弟弟李存义父子已涉及胡党，李善长的压力本来就够沉重了，自己这样做是不是有点落井下石，但不给皇帝汇报是不是不忠，有朝一日会不会牵连到自己。风烛残年的老人似乎经不住这样的精神负担，汤和一下子在京城病倒了，随之就是阴哑罢了。元璋当即前去看望，并派人把他护送回家，稍好一些以后又命他的儿子送到南京设宴慰劳。1394年，元璋的太子已死，功臣将帅差不多都杀光了，小时候一起生活过来的兄弟们一个个都离开了他，元璋往往感到莫名的冷漠与悲凉，
他想到汤和这个寡言少语的放牛娃娃，这个在他最困难的时候给他安慰的知心朋友，这个最早劝他投军入伙的家伙，两个人能在一起叙叙旧，忘掉眼前的一切困扰、一切紧张、一切烦恼，当是最大的乐趣。他知道汤和现在已经不能说话，也不能走动，但还是想见他一面，于是派人用一辆安车把他接到京城。当汤和被推进内殿的时候，元璋情不自禁地站起来，迎上前去拉住他的手，半晌说不出话，眼角有些湿润，而汤和则失声啜泣，二人终于破涕为笑坐下来叙话。元璋命内侍把汤和推在他的面前，元璋便滔滔不绝地讲起他们小时候的情景。元璋一边讲一边问，说到高兴处，拉拉汤和的手，摸摸汤和的背，汤和则一边点头，一边傻呆呆地咧起嘴，做出微笑的样子。他们聊的是那样的忘情，那样的无拘无束，似乎又回到了那个天真烂漫的时代，那个虽然艰辛但却欢快的时代。洪武二十八年1395年8月，汤和病逝，享年70岁，元璋追封他为东欧王。好了，本集节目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